大家好，我是阿斯卡，欢迎收看不负责任风动漫。继韩国版跟美国版的北斗神拳之后，最凶狠的台湾版终于来了，你们做好心理准备了吗？哇，这连 logo 都直接照抄啊，这样真的没问题吗？故事一开始，一个穿着白色礼服的家伙到处抓小孩，还给他们强制注射一种像是加冕味道的液体。男主权四郎突然半路杀出阻止他们，之后两人也很讲武德，相约在一处荒野决斗。南斗，我劝你放弃野心吧。哦，原来神秘的白衣礼服男名字就叫南斗啊！只见他使出一招很熟悉的纵向移动，两人便展开了决斗。南斗开局就放大招，使出了必杀光线，将权四郎给打落悬崖。不过常看武侠片的都知道，断崖根本就是受伤者最佳的逃生门啊！只见权四郎从白天滚到黑夜，终于停了下来。突然神奇的事情发生了，有个自称北斗星君的老头说要传授给他神拳，结果尼玛的下一秒就化身成自由女神像，降下一道落雷，权四郎身上就多出七个弹孔，神功告成啊！我对这编剧真的佩服得五体投地。画面一转，南斗的军队又开始到处抓小孩。慌乱之中，灵儿虽然逃走，但很快又被士兵抓住。权四郎突然又从半路杀出，解救了灵儿。直到灵儿不能说话后，权四郎竟然在那边掰手指。我还以为他揍灵儿，原来是要帮他治疗啊！台湾版的灵儿我觉得不 OK 啊，比起韩版跟美版一点都不猛啊。接着巴特也登场了，还带了一个眼镜仔在那边乱按人家的电铃。明明现在已经是世纪末了，竟然还有这么多高级住宅区啊！这时本片的女主角尤莉亚终于登场了。三个版本的尤莉亚谁比较优就交给大家自己判断啦。巴特告诉尤莉亚，自己的父母被坏人杀了，目前无家可归，所以来投靠朋友，而他朋友刚好就是尤莉亚的弟弟啊。尤家的爷爷奶奶知情后也很同情两人，先让他们去洗个澡，再安排房间给他们睡觉。结果半夜巴特竟然说想去报仇，带着眼镜仔偷偷离开。尼玛的，既然都要走了，那干嘛还来找朋友？难不成只是来洗个澡吗？后来被朋友发现，建议巴特去山上找高手拜师，隔天连朋友也一起加入拜师行列。三人换上道服，在半路遭遇三个南斗士兵追杀，结果一个被巴特用石头 K 晕，一个自己撞到树跌倒，一个想用弹弓投石却弹回来打到自己。我说南斗啊，你的手下就这种程度还想统治世界？没有人能够阻止我。三个死小孩来到山上，发现没路走了。突然，一根长长的东西从对岸飞过来，将他们接走。尼玛的，原来刚刚那个是权四郎的脚啊！在见识到权四郎的本事后，巴特三人硬缠着要拜他为师。权四郎完全不理会，自顾自的走掉。画面来到南斗总部，这背后的吉祥物真想颁给他一个最该死的造型奖啊！直到权四郎没死后，南斗集合了梅花、方块、黑桃、红心四个干部，要来对付权四郎。这南斗其实是结合了新恩跟萨乌扎两人，而他的真正名字竟然叫做山茶。我看还是继续叫他南斗好了。女友阿静因为不满南斗到处做坏事，决定离开他。我靠，都已经抓这么多小孩，你到现在才不满啊？胖三哥饰演的红心对南斗说，一切都交给他。红心故意制造一个假车祸，趁阿静下车查看的时候，给他注入了加冕的力量，阿静就突然变成了豹女，回到南斗身边。另一方面，巴特等人由于拜师失败，就干脆回去继续当有钱人的孩子。尤莉亚为了庆祝弟弟回来，就跟巴特骑车出去买蛋糕。两人才刚离开没多久，房子就突然爆炸了。这下闲杂人等终于通通死光，我看得心里莫名觉得好高兴。忽然，巴特看到权四郎的身影在眼前晃过，以为炸弹是权四郎放的，就跑来他家乱摔东西。哎，请问你到底是怎么知道权四郎住哪的？由于找不到北斗本人，巴特跟尤莉亚只好来到一处桥下问候他老母。没想到权四郎却戴着头套出现，还想找尤莉亚锻炼身体。这段应该是在模仿北斗老三甲基的。结果真正的权四郎出现，原来头套哥是南斗部下梅花，两人立即来了一段王八拳切磋，随即权四郎一个空抛将梅花丢到一辆救护车上开始旋转，掉下来时还撞倒了一排民众，被民众追着打，这还是世纪末第一次有民众敢反抗，看看其他版本人家都是怎么欺负老百姓的。最后权四郎找到梅花，给他来了招北斗七星点，这个有上字幕的必杀技大概是台湾版唯一赢过其他版本的地方，梅花也如同原作那样爆体而亡。
经过这次事件后，权四郎跟尤莉亚误会解开，感情也急剧升温。结果光天化日之下，两人就在船上直接趴了啊！你们好像是今天才刚认识的吧？相较于美国版费尽千辛万苦才救回爱人，韩国版费尽千辛万苦爱人还被抢走，台湾版权四郎竟然一天就搞定了尤莉亚，果然全世界怎么跟得上台湾啊？没想到敌人这时候突然不讲武德搞偷袭，也不知道这家伙是方块还是黑桃，竟然拿着火箭炮要炸毁权四郎家。但这火箭炮的威力好像不怎么样，屋子都炸毁了，里面的灵儿还是毫发无损啊。巴特见状，赶忙跑去小船上打扰正在开趴的两人。幸好权四郎通常都是五秒钟就能办完事，于是赶紧穿上裤子去将敌人打跑。对了，还有点我不明白，贝德，刚刚你跟尤莉亚在船上怎么没有穿衣服啊？失手的干部回到大本营后，立即遭到无情的南斗用捕蚊灯扑杀。一听说权四郎已经跟尤莉亚切磋过了武艺，南斗也把豹女拉进房间，想研究一下人体穴位的奥妙，结果竟然遭到豹女的拒绝。男人最大的魅力，那就是权力，我等你。由于权四郎老家被炸毁，一家四口只好到处流浪。接下来的杀手就比较讲武德，没有开枪偷袭，而是对空鸣枪将权四郎吸引过来。而且这家伙还能变成一个比哥吉拉还大的巨人呢、啊。这原型应该是参考恶魔巴利斯的，但是变成巨人后也没看到他施展什么招式，只是一直在那边吹嘘自己有多强。权四郎只不过喊了声北斗柔破斩，巨人就莫名其妙被吓死了。后来才知道自己中了调虎离山，尤莉亚等人已经被南斗抓走。权四郎前往救人途中还有一个小插曲，两个笨兵想用火箭炮偷袭权四郎，结果因为操作不当，两人在那边互相炸来炸去。这种烂炮连你们都炸不死了，还想用来对付权四郎，这些士兵的智商是不是有问题啊？而且这段超冷的剧情还演了快十分钟啊。后来我终于明白为何南斗士兵的素质这么差了。前面他们不是一直在抓小孩吗？原来只要将加冕的味道注入他们体内，瞬间就可以登短廊成为南斗士兵，只是智商可能还停留在小孩阶段。另一方面，权四郎终于来到南斗大本营，而迎接他的竟然是南斗速克达军团。奇怪，你们前面不是还有越野车可以用吗？我看你们这种程度根本不用权四郎动手，七匹狼的黑鹰部队都比你们强啊。果然没两三下，这些速克达大军就全军覆没。权四郎继续挺进到南斗基地的大门，没想到守护南斗的最后一道防线竟然是南斗跆拳道军团。我说你这黄带的还是不要出来吧，北斗神拳是很危险的啊。权四郎劝这些年轻人离开，可是他们全当成耳边风，不得已至少开出大招北斗百裂拳。后面这几个小哥根本没被打到，不知道你们是被剧情杀的吗？画面一转，来到关押尤莉亚的房间，来送茶水的侍女觉得她很可怜，决定帮她逃走。幸好侍女打听到了南斗士兵只有小孩的智商，于是假装喊了几句救命引守卫过来，然后也不晓得从哪弄来几根铁棒，一棒将苹果打进守卫嘴里收拾掉了他。接着竟然还能从红星跟豹女的手中救出小孩，我看这侍女的战斗力比士兵还强，她该不会是传说中古墓派的黄山女子吧。南斗最后的两名干部决定兵分二路，由红星开着卡丁车跟巴特来场尬掐，豹女则对付尤莉亚跟灵儿。先来说说巴特这边的情形，红星拿着加冕的小东西对着巴特乱喷，一路上可谓是险象环生啊！幸好权四郎及时开了一辆推土机过来，一铲干掉了红星。另一边的尤莉亚跟灵儿也在苦战中，但看起来比较像是豹女陷入苦战啊。最后也是权四郎赶到，将被植入加冕味道的豹女给唤醒。再来就只剩下权四郎与南斗的对决了。南斗依然坚持穿着他的白色礼服战斗，打着打着，两人竟然学七龙珠一样飞到一处没有人的海边继续打。南斗终于发现穿着礼服行动不便，于是脱掉上衣，使出了一招太阳拳。趁权四郎眼睛被闪瞎的空隙攻击他，这下权四郎终于愤怒了，表演了一段经典爆衣。只不过你这衣服怎么感觉像用颜料涂上去的？见此情况，南斗决定使出最大奥义天翔十字凤。这画面有还原了几分原作，这 OK 我给过。权四郎也使出了岩山两斩坡，两人互怼，结果权四郎不敌，把一口槟榔汁吐了出来。没想到下一秒他竟然使出影分身之术，一拳打破了南斗金刚不死之身，随即再补上了一记北斗友情拳。友字还打错，人家是找回感情的友情，他变成好朋友的友情啊！你们什么时候发展出友情的，我怎么不知道啊？最后南斗拖着伤躯回到基地，半路伤重不治倒地身亡，全剧终。
看完本剧后完全刷新了我的三观啊，人家都是很用心的当武打片在拍，只有台湾当成搞笑片在拍。整部片只有权四郎、巴特、灵儿的服装到位，其他人感觉都像活在不同星球啊。而南斗军团到底统治了哪些地方？怎么百姓看起来都安居乐业的？不过这部片当年貌似卖得还不错，竟然还有出第二集。热血君也费尽千辛万苦帮我弄到了原片，先消化一下后再分享给各位。那今天内容就介绍到这，不负责任风动漫，我们下集再见。